前总统陈水扁犯下龙潭购地案等被判刑20年，入狱6年多之后，因为罹患失智症，在2015年获准保外就医。不过这9年来，他经常公开现身，还出庭帮女儿打官司。现在传出总统蔡英文将要在520卸任前特赦阿扁。根据了解，目前研议的方向是针对判刑确定的龙潭等4大弊案，由总统行使特赦，再根据赦免法第3条，对受罪行告宣告之人给予免除其刑的执行。但是如果阿扁的罪行全免，将形成贪污无罪，恐怕又落入政治口水的纷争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